南无毗卢遮那佛，南无毗卢遮那佛，南无毗卢遮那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请放掌。一个人呐、啊，品德最重要啊！学历呢是加减呐、啊，能读的就读啦，不能读的就不要使坏啊，至少不要在社会上为非作歹尽我们一份做人的一个本分。那我们看到28页呢，就是说。佛陀呢，他精通本行啦，而且对真理呢，就无怨无悔的跟我们传授。28页最后一段说，根据佛经的记载，佛陀不但精通教材，开口成章，而且能了解与无穷宇宙中的一切事物和道理。那他当然也不是说一些。我们听不懂的，他就是讲一些我们听得懂的、能理解的、能做得到的，对于那些根器比较好一点呢，他又有一些宇宙真理的传授，所以世间不是我们看得这么简单下雨啦、刮风啦、台风来了交通号志啦，怎样还有很多错综复杂的这些宇宙的互动的原理那我们看29页第一行都是他解答弟子就是说一切的佛经呢都是他解答弟子问题的记录所以这些大藏经的内容就包含了我们这一辈子要学的，乃至于过去、现在、未来，你要认知的几乎都包括在那边的。大藏经呢，就最新版本的呢，就100册，第一册到22册都是佛讲经典，后面呢都是解释，就是祖师大德的解释，所以也不多啊，篇幅占1/5而已100册占22册而已还有一些图像那个，所以。也不多了，只是我们现在都读白话文多了，那个经典篇，那个文言文所以以前人读藏经很方便，所以叫阅藏，阅读的阅，藏经的藏，阅藏，不是你阅历很重的阅藏，它就是阅藏，所以以前在这个道场有藏经楼了。然后呢，这些认识字，因为以前要认识字也不容易那其实以前要认识字，有那个私塾，就是类似我们现在一种私人的读书的地方，叫私塾，私人读书的。大家都在那边读书读了之后呢，你认识字后呢，经史子集这些东西都要靠自己读的，所以以前只读，我们现在讲只有读国文而已。那你要到寺院去呢？他也是因为有法师啦，如果有法师在讲经说法，所以他们有藏经楼，那认识字呢，就会在藏经楼里呢阅藏，有时候要阅藏，有时候一关在里面呢，5年10年那是常有的事这个就是也算是一种闭关了。29页第一行都是他解答弟子问题的记录。好几千部的佛经中，我们实在很难想象他的学问为什么这么渊博。那就是累积嘛，过去、现在、未来。像各位能够这一世来学佛，也是过去世累积的因缘你说这一世要发心那真的也是值得赞叹要值得赞叹。像我们去参加那个国画班，
每一期啊，我们一期要3个月，每一期都有新生同学。上一期来4个新生同都挂了，哎，这期来2个吧，哎，还好他们有进去买那什么道具，那就看撑多久啊。任何学问啊，都是靠怎样坚持啊。啊，你觉得啊无聊啊，下雨啊，太阳这么大，哎，只要你起懈怠哈，什么理由都是理由，那就刷一样。就没戏了，哎，你就玩不下去了。那如果你有一个兴趣，有一个坚持，好，放轻松，哎，因为这个都要过渡期。像我们读小学6年嘛，你看6年多无聊啊，就上学下课，上学下课，啊，因为我们那时候年纪小嘛，所以父母亲安排我们也不会怎样，只好去上学回来，上学回来，啊，你们国中啊，初中啊。国中了、啊、高中了、啊、哦、啊、因为大家都这样嘛，都安排一样的行程，只好这样。我记得读初中毕业，那有一次路过一个医院诊所的门口啊，看到我一个同学毕业的同学在那边扫地，我说：“哎，你怎么在那边扫地？”我在那边打工啊。那我心中就 OS 嘛，他就必须打工上班了，没办法。读书了，嗯，所以我们那个时代还是真的，哎，没有人办法读很多了啊、哦。高中毕业就不错了，哎，啊，然后读大学就哦去当老师，已经很稀罕了，嗯。哦，那时候考大学要10几万的考，哦，不容易上，哎，现在大家都上国立的啊、哦，连国立都缺同学了、哦、啊，这个就时代人口的减少。所以你看吧，那个房地产炒了这么高啊，现在当当当当开始要人了啊、哦，因为炒作嘛，啊，真的需要的人买不起，哎，啊，所以就有一些政策必然就会让他这样，好、哦，啊，一样啦，你要学火，你自己没有一个坚持，那就自己冷掉，学一个技巧也是，你不愿意坚持就冷掉，好、哦，那刚刚讲小学嘛，国中嘛，高中。像几年啊？12年呢、欸？嗯，那你学个活没有12年，你们概念，除非了，除非真的你真的很有兴趣，哦，还有个概念，不然就乱枪打鸟，人家今天说什么钟，明天说什么钟，啊，所以我们这边就先有这样的哈、哦，给你一个概念，啊，你说概念我读人，我要读别人也可以，那你继续读也可以，因为我们都会带路，好、哦。带入各个宗派，所以你说它很浅，浅的当中又有系统。你说它有系统，它有系统又有脉络，它有脉络可以达到跟佛直接握手。啊，你不要，当然它也有洁癖嘛。好，你说握手嘛，对不对？好，啊，这个呢，就是它可以解答众生的问题。你问题没有解答，就像学位，你读了很高学位，对不对？没有钱的时候讲理想，有钱的时候忘记了理想，对不对？只好到里面去蹲着了、啊，这个就是品德很重要。所以不管你学什么宗，不管你什么文凭，啊，这人品很重要。啊、那佛陀就从我们做人开始，啊、从做人开始，啊，这些都是基础的概念啊，啊做一些整理跟补充。好。29页第二段，因为佛陀确实了知一切真理，所以他的弟子称他为正遍知者，因为他能彻底了解世间所有动物而非动物的事情，所以弟子们尊称他为世间解无上师，因为他能解决一切凡人和神仙的问题，所以尊为天人师。总共有10号了，哎，佛世尊啊，哦，这边哦3个嘛，哈、哦，哎，啊就一种尊称呐、啊，好、哦、一种尊称，嗯，那《华严经》呢，称赞佛陀是天上天下无如佛，十方世界亦无比，世间所有我即见，一切无有如佛者，好、哦。所以，一个团体，你要站在一个最高点来看，你就知道来龙去脉。好，
那佛陀他就站在整个法界的立场，刚刚讲十法界，他站在最高点来看一切众生。我们在这下面的众生啊，看上面都点点呢，很安静，哎，都不知道他们在干什么，啊，他所以很好奇。我来猛行呐、啊，哎，所以事情有事情就是猛行啊，我来跋杯了，哎，都不问自己，你需不需要？你觉得可以吗？先问自己，碰到事情啊，先问自己，或是换位思考一下，如果我是他，他为什么要求？如果我是他，那你说，我才不会像他呢，笑死人！你把逼起来把行啊，比他。我宁愿跳楼，不要那么激动，哦，只是说，我们如果能够换位想的话，通常啊，不会那么极端，因为我们都没有为别人想嘛，我们都只想到自己，所以想到自己的时候，人的冲突就是你想他的立场，他想到他的，所以就会冲突，都会换位想一下，哦，原来有些事情事出有因嘛。啊，能够再理解、再沟通、做协调，当然就好。这个世间我们碰了很多的，就是情勒嘛。哎，你是我的小孩，你是我的爱人，你是我的什么什么，那个都是假名。哎，不要被这些假名情勒。你说那到底要怎样？哦，那个佛法的归咎点还不是要爱国、爱家。孝顺没错，这个都是需要，但是怎样，要有正确的知见，好，因为我们也是这个年纪的，出家也久了，然后碰到人来问问题啊，问修行的不多了，都是点点点生活啦什么的啊，所以你世间法没有解决，你要修行佛法，哦，那就比较困难。啊，所以世间法就是人我之间的是非嘛，放轻松。但是说，有的人很紧张，师傅那个人说他怎样怎样，那个什么什么，我要放轻松。你不是在其中的人，听听就好。你在其中了，搞不好事情不是那个人说的，都有落差了，都有落差。不是我们怀疑啊，而是说我们看多了、听多了，我们也在一些团体都待过，啊，都会啦，都会，所以这些都很正常，我前几天在一个班级讲了，两全相害取其轻，就是有些问题啊，那瞧别和谁时阵，那伤害最低的就采取那个策略啊，对不对？对，你两败俱伤，你死我亡，那么惨烈，不要了。能闪就闪，能躲就了，能当孙子就当孙子。好，我常讲一句话：你跟神经病的吵架吵赢了又怎样？你不是比神经病更神经病，对不对？好，所以你就放过神经病。好，现在都不讲神经，思虑失调。像我昨天一个场子，就有一个，因为我们就有跟一个人在讲那个中医的事情嘛，然后这个都听到了，来说说说说起来，一直骂中医什么用功啊，那么的，因为他有躁症嘛，所以我们就所有的人在场，不是只有个都安静下。你看中医还没有西医的时候，不是中医行遍天下几千年呐、啊，对不对？哦，神农尝百草。我也说过，我们以前学中医的时候，真的有今天要煮什么叶子，明天要煮什么草药，都有煮来吃那个口感味道只有毒药不尝而已等一下毒药尝下去就呜呼哀哉能不能往生西方就不晓得啦。好，所以真的都有尝苦的、酸的都有尝。好啊，只有毒的没有尝，也有毒啊毒的有的是。消炎，有的是排毒，但必须要有老师指导。我们是真的有那个，什么中医师，而且有人家尊称他为国医的所以中医师也早期也都是卖草药什么都可以啊，你会针灸八问都可以。后
后来都要检定考的啦。哎，不是说啊，你就有个牌子卖中药，就早期是啦，哈，就这样传下来，没有一个制度哈。啊，后来都有制度了，所以现在的西那什么学士后中医、学士后西医也有，啊，所以都有一个法规，不是那个人讲的那种两光的江湖术士，啊，这个是他碰到，但其实西医、中医都有两光的，只是碰到没有碰到而已。啊，有制度了，都是要评估一下，而不是说一竿子哈，就打翻所有的人。好，那所以你在一些场合，我们懂，我们知道，但是我们不用跟他争辩啊，他说他的，哎啊，因为每一个人有他的判断嘛，他要看西医、中医就尊重他，好，所以这边回到《华严经》啊。天上天下无如佛，佛是觉悟的觉，哦，所以佛不是供在佛桌上，哦，供在神桌上。那民间信仰那些神啊，当然他们也有一些啊功劳啦，或是祭祀啊什么的，所以会被供奉啊。啊，是不是历史上有这些人也有待考察了、考证了，啊？啊，因为那个世界民间信仰是有另外一个探讨的，啊，像我硕士是读宗教研究所的，哦，这个各个宗教都有 touch，好，那我小时候也是有，基督教、天主教啊，民间信仰就那时候的家庭，哎，啊，所以呢，我们也经历了这些宗教的信仰跟参与，啊，像基隆庙口，啊。我们住小时候住那个附近，每天哦，或是隔个两三天都有迎神啊、赛会啊，都是啊，锵锵啊、拱拱啊、棒炮啊，哦，敲锣打鼓的啊。因为那时候的众生啊，学知不高，所以都求之于神吧。那现在呢，知识专业提高了很多，我们人判断了，像这种天气啊，因为封面啊，因为怎样怎样，那以前都不知道啊，可能天公的神奇啊，哎，一下下雨，一下没下雨，一下闪电，等一下地震啊，那我们何其有幸，哇，那这个地震都没有很严重了哈，啊，那个台风都跑去别的地方啊，这哦，妈祖感应了哈，哎，天公了嘛，啊，没关系啊，都是好话，都好，但是以前的信仰就是这样。都是，但是回归对大众的教化还是这样，要行善，要做对的事，啊，所以那时候民风虽然没有很普遍，那至少大家还知道，啊，善恶有报，哎，这样啊，现在的人就不理解信道，他有他的想法，对不对？因为那个民主的情节，哎，把人家的小孩杀掉，哎，对岸呐，啊。杀日本的小孩，那小孩子有惹你吗？所以那个，哎，人格特质哈，有待考察了哈。而且那些恩怨情仇已经很久了啊，你可以有那种记忆没错，可是不能说我不高兴。就像夜店嘛，对不对？酒喝一颗，看什么看？哎，两方的人又打起来了。哎，啊，因为说实在，吃饱没事干，不打架会干嘛？对不对？哎，你砍我杀，哎。哦，因为那种的年轻人，我们都有接触过，对，他们都讲义气，哎，一股肚子的气，哦，啊，年轻没有的啊，所以如果有人好的引导啊，去学一点技巧啊，讲好讲难一点，去玩也没关系啦，好，上山下海去玩就不要打架啊，因为打架的事情哈，很难说啦，我下手重，不是他下手重，就其中一个一定会受伤嘛，啊，或是说再见，哎，人的命很脆弱的，好，倒数第四行啊，《妙法莲华经》药王品，你看他讲到药，所以佛陀也是医生，啊，法就是药，啊，我们宗教家就是医护人员啊，哎，要打针啊。啊，要跟他包什么药给他？哎，好，所以那种情绪容易激动的哈，像这种天气，我们都劝他啊，
多吃水果。那有一个他好像躁症哈，另外他躁症，他说吃了那个西医的医生药，都人整个人都虚掉，没体力。对，因为这样把他压下来，他就不会作怪。多吃那什么镇定剂呀、安眠药啦，消炎药啦，然后就镇定下来。早期啊，早期还没有这些镇定剂，都给他们吃一些类似给那个泻药，好易落屎，惧怕身体袂堪要杀你嘞，泻一泻他就受不了怪，啊，所以那个很躁症的人啊，那你就泡绿茶给他喝，弄果汁给他喝，给喝吃水果，就叫退火。我们上礼拜讲地水火风空四，那个四就是今天要讲的第六意识，因为他储藏的都是恩怨情仇，这个谁挺我，我这一次也要挺他，他没有一些人生的方向的规划的时候，每天就是在那跟谁打架，或是哪里去干一票，就这样，人生没有一个长久的。这个正确的目标，它是很可怜的，而且这种数目占很多，占很多，搞不好他的父母亲人们怎样被冲醒啊？所以各位何其有智慧，树是善根，知道学佛，那人生的路起起落落，我们都能够很正面的对待，正面对待。所以呢。龙蛟龙，凤蛟龙，凤啊，龙蛟龙，凤蛟，温故的蛟动工诶，温故的就是驼背的，然后就会结交一些动工，就是傻傻的，因为就是那种磁场。那我们来佛教的磁场，觉悟的磁场，我们不是说啊进来就马上成佛，但至少我们在这样的环境熏陶，熏陶。以前有一个长辈说。萝卜啊，浸久了也会变成塔古曼，塔古曼就黄萝卜。所以你那个黄萝卜是怎么来的？也是白萝卜浸的。所以佛是怎么来的？众生来的嘛。所以你要给自己机会。那它不是一下变出来的。我们这个不是大卫魔术啊，也不是卜卦来的，是你要把自己的身心磁场调好，那佛法进来。那你说往昔所造诸恶业，那是往昔没关系，我们保有这份警觉，这样就好，而不要把我们的生命、岁月、青春一直放在纠结说啊，我过去就好笨哦啊，因为有的人还是我以前好笨哦，然后愚忠愚孝啊，都错误投资啊，人家说哪里可以投资就去给他投资，结果都投资到别人的口袋了哈。我说好了，没关系啊，表示你还有钱去投资嘛。你找师傅投资，师傅都会说我没有这个规划。以前也是啊，人家找我投资，我没有这个预算啊。好，我们不要说你那个是诈骗集团，哪样不是诈骗？感情也是诈骗。今天好好的，明天他又变了，谁晓得啊？不是说对人生这么悲观，不是。是很清醒很清醒。好，倒数第二行，为什么佛陀对一切真理了若指掌？所以你到一个公司上班，你一个职场，第一天当然搞不清楚了，一个月两年，你当然就了若指掌。家事也是都是从不熟的开始熟悉，因为佛经认为每一个人的灵性都骗。整个宇宙的任何角落，换句话说，宇宙中的任何事物都是每一个人灵性所显，所以你不用害怕，都有属于你的角落，都有属于你的那个地盘。好，30页，大家的灵性都是无限的哈。他讲这个灵性就有点隔壁那种宗教的说法，我们比较会重。你的潜能对不对？这个有心理学的 gas，大家的潜能是无限的，大家的善根是一体的，互相加速。所以
我们来上课，我们来佛教的地方，有佛的，就是改变、净化我们的磁场。真的，你那个人与人之间那个磁场不合，你都待不住，对不对？那种声色场合、赌博、乌烟瘴气的，待不住的，对不对？就是算免费的让你吃素，有啊，那个什么澳门啊、香港啊，类似这个，有些赌场吃喝住好像都免费呀、啊。哦，听说了，我没去过了。哎，澳门我去过，可是我是去发表论文啊，我不是去赌场啊。这有一年就、哎、十几年了、啊哎，怎么去澳门啊？这样子，哦，那就去吧。啊、哦，然后他们还有电视台，因为那个论文发表之后啊，学术交流，然后这么一个电视台说，大师能不能采访你？我说没问题呀、啊，什么时候开始？现在啊。还吓一跳，哎，还称我大师啊，大师就大师，哎，啊，所以那就问一些问题，我们就马上跟他解决掉了，好，啊，因为那些问题都是一般人的，哦，可能发生的或是碰到的，啊，差不多是这样的原则，哎，平常心。啊、哦！不要人家麦克风嘟过来，啊、哦！我不知道要讲什么呢，啊、哦！我好紧张，我紧张得要命。像其他，我像在大学教书，那同学有时候要做自我介绍，或是某些社团场所，那有的人就没办法讲话。我都跟他说，也许你这一辈子就这一次拿麦克风。你的行业如果不是这一行的，谁会嘟麦克风给你？哎，可能烤玉米嘛。那所以任何的机会来，你都可以稳稳的讲，讲白一点，你又不选总统，你又不选立委，连里长也不是，那你何必那么紧张嘛？对不对？我们就跟大家，哎，你好，我好，哎，这样就好。像有一个场子啊，两三个礼拜，我去一个场子。啊，其实不是我的场子，是另外一个老师的场子。但是他临时有一些案子要跟人家谈，还要15分，那开已经开始要讲课。哎，李群华师，你跟我带一下课，临时的呢，我只是去而已，我也是讲啊，对不对？好、哦，啊，这个就是，跟大家说 hello 而已了，讲讲 hello。哦，那有迟到的同学啊，旁边都没有啊，大家都挤在后面坐。我就说：“宝贝，过来怎么坐？”啊，真的啊，我是宝贝，好久没有这么甜蜜过。看，哎，所以你们都是佛菩萨的心肝宝贝，所以没有人会瞧不起你，也没有人放弃你们。啊，你好不好？对呀，啊，所以你不爱自己，你不疼自己，谁疼你？做梦。好。所以你要每天活得很愉悦、很光明，很有 power。任何的挫折、打击都不会给你打垮，你才有办法去怎样行善利他、成就，好、哦、跟佛葬在一起。好，第一行下面哈，30页第一行下，宛如一间房子挂了许多电灯。哦，它的灯光不互相妨碍，哎，哦，那这个这边顺便提一下，我们终有一天会跟这个世间说再见。人的可悲啊，就是以为他不会啊，所以都为非作歹。这个生命是很脆弱的啊，哦，那个从这边掉下去的啦，从车子怎样的啦，哦，当然这不是诅咒，就是有这样的现象。所以我们有一天会离开这个世界，所以也不用紧张，也不用害怕啊！怎么是轮到我？对，大家都有机会，哎，只是看排的什么时间而已。但他可能就不是你预想那个时间。像我们家的那个寿命都很长了，都是90起跳的，哦，那我还有好几十年。但是说得准吗？不准嘛，对不对？人生难说，那你就有心理的准备，然后也有怎样走说再见的那种气度跟格局。你比如说啊，为什么是我？就是你啊，怎样？哎，啊，这不是消极，而是生老病死，就是我们人生的步骤。
那你就来的洒脱，去的自在，哎，这才是学佛，至少跟佛觉悟那个意义啊，有的配合。好，那我们要走的时候，身体这器官会先不好，哎，有的先脑死，有的心脏先麻痹啦，看医疗人员怎么宣布了。好，那耳朵比较慢。这个舌头呼吸都无去啊，都点去啊，但耳朵还听，所以那时候放佛号是最好，啊，或是知道他弥留状态了，赶快用他的名义去怎样，哎，做善事，哎，帮他消一些不好的业，可以，然后这个，我们身体会越来越沉重，啊，因为我看过啊，那种人要往生啊，他真的是。一口气不来，两脚一蹬，点起啊，就这样。哦啊啊，看各位怎么表演，我们才了哦。啊，结果那个人呐、啊，一蹬，再蹬，哎、欸，所以他蹬了好久又醒来，所以命不该绝啊、哦。啊，那个是本能反应啊，不是真的的，一直踢一直踢，这个是，但是他也差不多那个血癌呀、啊。血癌的人怎样？很瘦，瘦到他本来80公斤，有瘦到38公斤，只剩下这个皮哈、哦，贴着他的骨头，那真的是有皮的骷髅而已啊，叫恐怖，我够恐怖，叫拍恐啊，所以我都不瞻仰仪容。人家说，所以你们的如果不喜欢看就不要看，因为有一个去。跟人家助念啊，那个还没有收了，还没有入念。他去助念，我说师傅啊，我怕我一直看到那个人。好啦好啦，我跟你收经了。哎，啊，以后就拒绝。后来我们去跟人家助念，都要入念好了啦。啊，现在没有去跟人家助念，因为他也难，他没时间哦。啊，就无人啊，变成只有师傅去了。师傅在道场念一念就好了啦。好，哎，就不用这么劳师动众。拿那个38公斤的大男人，那真的是你看的那种骷髅头，就一层皮这样贴着而已，哦，所以不敢看就不要看。要是我也不敢看，看了会怕，不会怕，哎，不舒服会，因为毕竟都是认识的或是自己的亲人，我也不舍啊。那像我的哭点也很低呀、啊，我的泪腺也很发达啊！你不要说啊，师傅你已经在哭了，不是，这老板有啦，英文叫 I love you，他的老板有哈，年纪大了，他们就流那个眼油，老板有哎，好，那人往生了之后，好，就剩下耳朵不会听得见，呼吸也停了，身体很僵硬啊！你要讲话就宁可事先先讲好，录音起来。或是有纸写的，你看最近那个长荣集团那个小儿子得到这个平反，哎，遗嘱都是他的，对不对？就是你的，好、哦、啊，别人挡也挡不住。好了，那他这个往生的时候，啊、哦，话讲不清楚啊，所以老爸有把遗嘱写好，就归他的，没话说，一翻两瞪眼，谁都往旁边闪，就他的。哦，然后面相也比他们的兄长长得好看呢、啊。好，啊，通通呢都没了，哦，感官也没了，剩下声音。所以你不要在他的旁边讲他的不对，或是讲他的陋习，跟他放佛号，叫他放松念佛。他有没有学佛，都叫他念佛没关系。啊，如果他信仰上帝，就叫他跟着上帝走了。啊，上帝来不来我那满载哦。啊，就这样子，好，等一下我把它讲完。啊，这样子呢，最后剩下耳朵的官能也没了啦，通通没了。好，啊，然后灵魂就会从身体出去。好，好，怎样？那当然不一样的那个体质啊。肉体有肉体的体质，中阴身的他就像阿飘嘛，一阵风。他只是一种你的生命的一些
能量的一些组合而已。哎，所以年轻的，好、哦、看的中阴身还比较大尊呢、啊，但是还是会缩小，好、哦、比较。那像50-60岁的哈、哦，他的中阴身就很小尊啊，然后又那个影像又很稀啊、哦、稀薄，甚至年纪跟着只剩下看到头而已。嗯，啊，有的看不到，他病太久了，连看都看不到。有一个媳妇，她跟她婆婆还算不错了，哦，婆媳很难搞得好的。哎，她跟她婆婆还不错，她婆婆往生之后，她说我也看不到她，但是我有感觉，她今天回来，她就站在我旁边，哎，毛不毛？我就问她，不会啊，不会毛，但是就有人闻到婆婆的味道，人都有人的味道嘛。哎，她的婆婆吃药生病什么什么什么，哎，她就那种气息。好啊，那个不一样的生命体嘛，我们人有肉体，好、人的味道、感知都是要 touch 啊，那些都是心思波动，嗯。嗯，不会，不会，耳聋通通恢复，哎，缺角的就补给他，但是那个都是感觉啦，就是那种形象的感觉，而不是真的。补一只手给他，补一只手就来世投胎，来看他造的业。我们能够来当人，四肢齐全，五官都有，是因为我们做的还像人的事情，所以 safe，你来人世间当人啊。所以我们要出家，也要五官端正，四肢齐全，不能那个什么瞎子啊，然后瘸子啊来出家的啊，或是那种精神状况啊，而且。不能结婚去出家，那个都是错误的。我们要做人天师表，你嘛更加好耶，对吧？对呀、啊，真的，所以是正确的观念。但刚刚讲的那些，还是有人有这种观念呐、啊。真的是阿弥陀佛，哎，没有回答你的问题，对呀、啊，所以人做好，自然而然的，人助天助，你做好。老天爷都会帮助你呀、啊，神佛菩萨都会帮助你。好，啊，怎样？心会怎样？哦，对呀、啊，啊，这个也人格特质啊，啊，人就是为什么不直？太扭曲，他有没有在骗我？哼，我听你的讲，他那个心吼、哦、上上下下弯弯曲曲，就是人的特质啊。但是如果他愿意相信人，对错分不好，也不好啦，对不对？他人家是要骗他钱，然后对他献殷勤，他也分辨不出来，那当然也比较可悲了哦。所以对错好坏要分辨啊，人人好没关系啦，那心他会心直是因为。他那时候没有得选择，因为整个他器世间器具的器，就是说我们人所面对的这些环境，他的中阴身才刚投入这样的另外中阴身的世界，他还不熟，所以他被蹊跷了，不会弯弯曲曲的，就会比较直。所以你要念佛，好念佛啊！你的钱都拿去布施好，你的钱都拿去供养礼勤法师好。所以那时候就跟他开口，叫他做善事啊、布施啊、供养啊，这样。我这是刚刚最后一句是开玩笑的哈。有哦，有人这样发现，师傅，如果我发票中了2000万，我就供养你1000万。啊，我嘛波比例有中2000万，啊，不然你在唬谁呀、啊？对不对？啊，我是被唬大的、啊，哎，唬大在哪里？在心中，对不对？哎，所以听听就好，世间人讲什么，听听就好，你拢袂行准啊，哎，爱行准就是听袂清楚，好，还有什么问题？那我要强调的，就是人离开的时候，你越轻松，你的神识、你的灵魂、第八意识要离开更容易。好，这我也举过例，就是
哎，晚上睡觉或是你休息的时候，有什么来压床，对不对？那有的人就抗拒呀、啊，啊，有的跟他骂三字经呐、啊，啊，然后奋斗了很久，才终于那个力道解除了。啊，我的建议都是放轻松，像棉花，像海绵，像空气，它都压不到，那那些外在的力道就消失了。那人要脱离你的这个色身也是，因为他已经没有生命体，你再留的也没意义啊，哎，所以就离开身体。好，那这个时候，还没有离开的时候，你这一辈子所作所为是非对错，就像那个电视演一遍给你看，很快，哎，好也歹也对的不对的拢演一遍。啊，但是那时候也不用怕了，说啊，我那时候就那么傻啊，我怎么被人家骗了、啊？所以你会入戏太深，平常追剧就不要入戏太深，对对，不要看看你笑笑啊啊，就过就好了啊，然后就会引起你的情绪的起伏了，高兴不高兴，悲伤痛恨啊，所以平常就是要放轻松的那些情绪放下。好，然后就身体会离开身，那个灵魂会离开身体，好，那就离开了。但是这个离开的时候会有光，你会看到光，好啊，那个光，这边讲到这里，哎，30页第二行，好，当你的神识要离开身体，有光，好。你看，他们说屋中挂了许多电灯，灯光不相妨啊，一样。你不要害怕，哎，我的太阳眼镜呢？不用急啊、哦，那些光不要怕，越亮越好。哎，那越暗，因为你平常说去夜店啊，去那些比较光线暗的地方，那也会有些那暗的光，啊，你就喜欢去，就跟着去。那通常是怎样？三恶道的地方，啊，畜生、恶鬼、地狱，灯光很暗，哎，色彩很糟糕的，都会去那边。灯光很亮、很强，你就急着要拿太阳眼镜、拿伞来遮的，通常则是越靠近佛光。哎，啊，那个光哦，不会刺眼，它只是亮，但是不会刺眼，不会刺热，不会很热。哎，好啊！平常当然你还活着就可以戴太阳眼镜了、啊，啊，如果到知道自己的生命，其实大家要走的都会知道一下，好、哦啊，差不多了，这个生命的哎维持度快啊，所以不要怕亮，不要怕光，好，这边顺便跟大家提一下。对呀、啊，嗯，对呀、啊，对呀、啊，嗯，没有，他只要走的时候要跟他讲说，你的生命的维持哈、哦、就这样啊，因为你要捐赠眼角膜，你要捐赠肾脏，捐赠什么东西大体，对不对？他们都称大体老师啊，对不对？那捐大体，那这个是很伟大的，就跟他讲，他都不会痛。不会痛，他跟人是就好像打针会痛，会啊，但是你可以忍受啊，对不对？啊，如果拿刀子来砍呢，慢慢流呢，哎，当然会痛。哎，按、啊、就有人说啊，那捐大体啊，那个刀子这么划过来割过去，那会不会很痛？我说开玩笑，已经死了啦，谁才痛？听懂吗？死了就不痛了、啊，痛了就是人活着才有痛，他有神经感觉。当人死的时候。你的神经作用就没了嘛，所以怎么割怎么锯都不痛，哎，哦，啊，能捐就去捐啦、啊，哎，这个也是一种布施，比你捐一排房子更有功德性，真的，因为这样的捐大体之后，让医疗救济啊、哦，就很大的贡献，啊，那因为。
那个生命已经结束了嘛，所以医疗人员在解剖、在割、在锯，没有杀业的业报，可能他有一些业报，来世有点业报的心，碰到那什么，小刀片划一下，小树枝、小叶子，给你回起来你啊，不会说真的能让拿刀子、拿锯子来对的，不是，因为我们的出发点是为了解这个专业，是为了救的，那个功德的心很大。如果说我就是坑人，要赚人家钱，不该开刀了跟人家开刀，不该下药跟人家下药，那就不行了。所以你在怎样的角度去处理怎样的事情，看你的心态。所以医疗人员他那种助人医人那个功德心非常大。所以那个捐的都写下来啊，不要急救也好，怎样？那是一般人呐、啊，但是他要捐他的器官、身体，那个是有时间的时效，所以一定要争取。那个时候他就不会痛，那个不会痛就是我刚刚讲，就好像树叶跟你划过了这样，你回去了你啊，所以因为他心甘情愿嘛，所以他不会起嗔恨心。好，这样要不要捐呢、啊？我没有鼓励的但是就是这样，因为人很有自己很多想法那个想法都站在活人的立场已经翘辫子了，没事儿，那个神是已经离开这个就变成，有一天它也有腐烂嘛，现在都是烧嘛，好好的把它烧掉而已。好，30页，它光啊不会互相妨碍，所以，平常我们住家就不要弄得乌七八黑的，有些地方还是弄个小灯，我都很建议这样。厕所了，像我们去住，有时候外出嘛，住饭店，厕所灯都不关。你连厕所灯、走道灯。床前灯通通关了，场地你又不熟，等一下摔一跤怎么办？所以至少厕所灯不要关。平常住家你自己，我们都建议开一两盏小灯你说要省钱家里我熟的跟人最好是有一个师姐也是，去她家的储藏室，不开灯。不要被什么东西绊掉，绊到摔了一跤，手断掉，这个骨头还岔开，穿出来。你看，手断掉，骨头岔出来。我很少去看人家了，那天刚好去附近，然后去看到，这样你多一个灯一个月灯费才多少？这样来医院住，折腾钱是小事了。我常说，钱是世界上最小的事，你的智慧才是很大的资本。没有智慧开花，有钱有什么用？也是乱花，吃喝玩乐耍大牌所以那个留一些灯好，休息一下。好，我们刚刚讲到30页第二行这个光亮所以，当人的生命，比如说，我们白本有写这个八识就人有这个眼耳鼻舌身 这是器官叫六根。那他所对的色声香味触法，就是六尘，灰尘的尘呢，就是说眼睛看的是颜色。形形状状都有。瞎子耳朵很敏感，但他眼睛看不见所以跟瞎子说，这个血像盐巴一样。
哎，他就讲哦，雪原来是咸的，哎，这不对。你说雪像棉花一样的白，哦，这个雪这么轻飘飘的也不对，因为毕竟盐巴不是雪，羽毛、棉花不是雪，所以怎么讲都没办法讲，对不对？像佛法的东西，怎么讲也是怎样。让大家了解体会，啊，除非你睁开眼睛，就是那个瞎子睁开眼睛看了，哦，雪是这样，所以我们人打开你的慧眼、佛眼、法眼，哎，那你才能够懂得佛陀讲的，那不然你所知道的，通通是自己的知见而已。那透过善知识法师跟你讲，我们也是跟你讲。啊、哦，就刚刚讲这个雪像盐巴，雪像棉花，好像是，但又不是。哦，所以都要自己真的打开你的慧眼、法眼、佛眼，才有办法。那还有要有给自己机会啊。所以耳朵听的声音，哎。我们听的声音还我们喜欢听的，对不对？像李群法师的声音好听吗？啊，那就试一下。好，啊，像打雷的声音好听吗？不好听，有时候太恐怖嘛，对不对？那像蚂蚁的声音好听吗？听不到。哎，地球，啊，不要说地球，别的星球爆炸的声音，哦，那好大，大到我们家听不到。所以我们能听的是人类。或是某些动物能够接收的那个频率，太大声了，听不到。地球在转动的声音也是很大啊，听不到。啊，蚂蚁讲什么？哎，啊，苍蝇吵架，啊，蟑螂摔了一跤，你都听不到，太小声。所以人要往生的时候，刚刚讲那个舌根也是，他就讲不清楚。哦，去。他就这么小，小到你都不知道他在讲什么。结果一共我个一卡火药阿未标啦，那你也听不到。啊，我三十万唱的门清卡，你听不到。所以都要清楚列出来。那身体就越来越僵硬。你要翻个身都没办法啊。所以刚刚讲了，两脚一蹬是最后的吃奶力量，把它啊。没电了，那剩下第六意识，好、哦、啊，所以那时候赶快为他念佛啊，叫他行善，透过第七识，好、哦，梵文叫摩那识，第七识的效果就是啊，执着好的、不好的、我喜欢的、不喜欢的，他就把它储藏起来，到第八识叫储藏。那这边写气候来先做主，就是他最后离开，哦，通称是灵魂啊。那也有一派人说，第八识就第八识啊，谁跟你讲灵魂？哦啊，但是讲灵魂大家比较了解，不能没有一个具体的东西，没比较具象的，搞不清楚。那这个第八意识有个别的跟共同，个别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啊，共同就是我们如果去西方极乐世界，不是很多吗？我们来共同来学佛，叫共修。但人往生不一定都一定要去西方极乐世界，好、哦，那个是净土法门的主打啦。因为太多东方也有，西方也被列灰体，哎，众生哦很不容易受教，然后又很不听话。啊，我讲了七八个那个可以去的净土会灰体，他就干脆主打西方极乐世界，哦，所以。你如果在这个娑婆世界有这个解脱，刚刚讲有佛眼，那你也可以呀、啊。嗯，这个娑婆世界也有它的净土。啊，去后来先做主，来先就是要去投胎的时候，你这些前面这些东西都还没有长出来，你先去投胎。啊，我们。人往生了、啊、七天，你的第八意识才醒来一次，
所以要去打佛七呀、啊，打禅七呀、啊，就是打破我们七识的执着，我们的那个第八识才会醒来一次。啊，醒来的时候才知道自己往生，啊，然后通常是七七49天，他就去投胎了，除非他做大善，到天上去享福那边，最旁边的，做不好的就到下面去，无名无利的，如果是不好不坏了，那就七七49天来投胎。比如啦，他是来当人，要去哪里也不一定。所以，夫妻本是同林鸟，大限来时各分飞。呵呵，生生世世做夫妻，会家己讲的，不一定会随你的意思。你谁呀、啊？听你的哩。好，这样。对，他一直存在，跟着你生生世世，就是能供的灵魂跟着你啦。这个身体一直换嘛，搞不好就上辈子当小狗，上上辈子小老鼠，对不对？这辈子如果走了，如果这辈子下辈子没当人，可能又另外的轮回去了。但是那个第八识都一直跟着。他所谓的清净，他是有可能成佛的清净啊，不修行，只是一个可能在那边，对不对？众生稀有佛性啊，但是不修行都做坏事，所以可能还是存在，但是受恶的那个业报还是继续，然后要来投胎啦，如果这辈子要当人，他就碰到这一世有缘的父母，然后就先投胎。那件事情都不要讲了，夫妻那件事情。那他那个喜欢爸爸，投胎就变女的；喜欢妈妈，投胎就变男的。所以弗洛伊德说，异性相吸是符合，就是这样子交叉，然后才成为胚胎体嘛。然后每7天再长出，眼耳鼻舌身意就慢慢长出来，然后就几周啊，怀胎几周10个月嘛，差不多了，也有早产的，早产6个月也可以生出来呀、啊，8个月生、啊，7个月不能存活。我碰过那个好像8个月，6个月不行哈、哦。不行了，8个月、7个月也不行。我看过那个8个月出来的像一只小狗一样，好小只哦。那个肠子在蠕动都看得到，隔着肚皮透明那 那个都要医院那个什么保温箱啊。那时候那个家庭付不起那个保护费，就用那个保温袋啊，对吧？热水那个保温袋旁边4个。就这样把它保温起来，还活着了现在40几岁的，60几年次的，这个就是长辈的爱心跟方法。那个肚皮是透明的，因为肠子在蠕动的看得到嘞。那个这个就是人家说这样一压就死翘翘的，那种生命之微弱。所以从这个胚胎体，长这个眼耳鼻舌身意，然后出来，所以都通常劝那个孕妇不要吃太好，因为太大3000公斤的那个出来都很痛苦。功课排泄，我都无概念了呢。所以我3000那些太恐怖了。然后出来呢，这个时候呢。让她怀孕的那个对象就要体贴了、耐心。但天下事很难说了那些点点点，你们各知道。所以这个女众啊就很辛苦就这样，
所以说男众要体贴女众，就绑一个什么东西，3000的啊，2000公克的，3000公升，你给绑个10个月看看，哎，一起笑，对，啊、哦，所以妈妈很辛苦，啊、哦，然后再慢慢的养，慢慢养，哦，还要经过他的叛逆期，哎、啊，长大还要孝顺啊，没孝顺你就自己就认了，所以生命哦，真的是很无常啊。啊，所以就不要去执念，哎，能修行就赶快修行，能解脱就赶快解脱，哦，啊，这个就是最后的，还是怎样，又走了啊，几十年很快啊，嗯，共同就是如果你去活国净土啊，都共同的啊，大家都是那样的层次的巴士在一起。啊，如果投胎去不好的地方，也是有一样共同的业报都到他那边去的，这叫共同。没有连呐、啊，就是大家都知道，哎，你比如说考入同样的学校，我们都是有那个分数刚好来这个学校，这样共同有达到那个标准来到这个地方，嗯，不是搅和在一起，哎。那当然啦，嗯，谁要跟你混在一起？啊，当然我们跟活菩萨混在一起呀、啊，哎啊，但是共同当中，我们共同成为菩萨啊，菩萨有观世音菩萨、文殊菩萨、不同菩萨嘛，对不对？啊，你当人有张三李四王五马六嘛，是当人是共同，哎啊，但是百家姓嘛，嗯，好，嗯。嗯，那我也曾在医院看过，他们泡在福马里那个玻璃罐里面的胚胎啊，他们人工流产对，下来的那个胚胎，那个都很宝贝的资料。对，那医学院他们都泡在福马里 是啊，各种每个月每个月大小都有，你有去医院都看得到，嗯，这我也看过，看起来刚开始看会很可怕，嗯，现在想起来就很可怕，嗯。可是在我那个意识里面。嗯，到我那个生化系那个院长，嗯，他讲说，他人工培植啊，在胚胎要定植在女性的那个子宫里面的时候，定植成功才算。对呀、那才开始对对对对，现在在推那个人工生殖啊，女生不婚不嫁的，就到个年龄就储存卵子嘛。嗯，好，变成癌症，对，他说荷尔蒙打太多，要催生那个卵，那个人工的卵，嗯，嗯，要那个荷尔蒙打太多，要变成子宫的，子宫内膜增生了，嗯，变成癌症，这样好惨。对，所以。这种意识的要成型以后才那当然，没有意识那是空包蛋嘛。那个阿赖耶识先进去了。对，然后这些后面的才长出来，哦、啊，所以这个去医院，这个我也看过，我小时候就看过了，这样一个月一个月的那个泡在那个里面的，好、哦，会啊，那我就不怕，我也不奇怪，不怕。嗯。嗯，抄袭那蝌蚪的那个嗯，对呀、这也是真的跟蝌蚪啊，嗯，哎，蝌蚪还4只脚了哈、哦，长出来是4只脚，哎，小时候那个物理课还生物课都是要解剖，哎，啊，所以都不珍惜生命啊，所以都要忏悔诵经回向，哎，啊，如果医护人员有做解剖的，也要跟他们超度一下，哎，念念佛啊。那个，我曾经在医院，他们在健保署，他们在推动医疗，叫做为了让怕浪费医疗资源，做一个什么不急救的同意书，对，
好，好，不代名词不要说你。哎，这是那个口才训练的。哎，你代名词，你哦，就是怎样怎样啊，咚咚咚咚，啊，有时候的其实不是真的那个你跟你讲话那个对象，但是我们有时候那个代名词，你要怎样怎样，那个要避免。哎，就是那一个人，哦。这样要讲了啊，那个如果他得癌症的那一个人他就不行，比如说你得那个癌症的不行，我的呵护你跟我得癌症，对吧？哎，这个就是一般人家说，拍拍怕吃衰了，就是说不好的那个感觉啊。讲白一点，就是用讲话的礼貌了，哎，不要什么那个不好的事情扣在某些人的身上啊，这个就是跟大家分享了。哎，谢谢啊，不谢。哦，就是给人家跟你谢谢，不谢。哦，太那个制式化了。哎，可以另外的别的回答啊，反而我们可谢谢给我机会嘞，对不对？哎，谢谢让座嘛，人家跟你谢谢啊，你跟他说谢谢给我机会，对不对？能够让你坐，所以不一定说谢谢不谢，好制式哎，啊，你很优秀。因为你有你的眼光，才能够欣赏我的优秀，是吧？所以话有很多的讲法刚刚讲到那个福马林啊，不急救啦，人工生殖，这个都是慢慢都会已经开始了。说那个江子翠那边，我在路上我就看到有这个类似这样的单位了好了，因为人都不生了嘛，所以就必须想办法。哎，好，30页第二段哈。所以这个灯光就是延伸到佛国净土，也是非常的光亮，很亮很亮，但不刺眼。那我们讲阿弥陀佛是什么意思？无量光，无量寿呢？哎，是无量的光明。好，我把这一段顺下来哈，第二行顺下来，因为我们有无明和自私的执着，哎，这个不用否认。无明就是不聪明、不智慧呀，明就是智慧，有很多的不没有智慧的事。为什么？因为是那个欲界的众生，哎，他出来就是这个样子。所以要透过学佛修行，然后让自己重生了，过来重生哦，所以知觉局限在某一部分，而无法达到遥远的宇宙，所以要开拓我们的视野，开拓我们的心胸。由于佛陀断除了所有的无执，无明和执着。众生就是这样可怜，还怎样？自以为是，哎，还高高在上，还很臭屁，哎，谁跟你们去得得得？就祝福他了，哎，断除了自私而证得的万物同体的大我，所以他的灵知便不再受限制及遍及无穷的空间，所以你要。脱离的六道轮回，来到四圣道的话，但是也要到菩萨了。那个声闻缘觉就是小圣的阿罗汉而已，他们自己得解脱啊，那就人生的目的、修行的目的就达到。他不会去想到度众生啊，菩萨来度众生。那佛就是通通具足，就是这边讲的。第一段的第十行，他的灵知不受限制，他要当什么都可以，所以他也可能跑去地狱呀。不是地藏菩萨跑去地狱度众生，才地狱不空，誓不成佛呢？你看，你敢不敢发这种愿？哎，所以我们读佛言所的时候啊，那个事情就派地藏菩萨去就好了。哎，大家都不敢去。第二段。因为佛陀已经彻底扫除一切心智的障碍，
所以他说，我思维的是真理，我身体力行的是真理，我言说的是主旨，我言说的主旨也是真理，我的思想言行常在慈悲一切众生的真理中。慈悲，慈就是给众生快乐，悲就是拔除众生的痛苦。好，所以这是两件事。瞧，我本身就是真理啊，证悟真理，岂不就是看见如来吗？好，所以跟真理同在了。下一段，要做一个好老师，除了精通本行的知识之外，对于慈爱一切众生和解脱生老病死的真理，也应下功夫学习才对。因为关怀别人和解说烦恼是人人很切身的问题，所以有人会找我问问题啊，或是做一些什么，那没有关系啊。不要说啊，我讲的不是修行的事，不是佛学的事，你心里的问题没有解决，讲佛学的东西只是一个感觉，想修行也是一个现实而已所以一些日常生活什么事情都能够做一个彻底的厘清那就很好。好，到这里有没有问题？好，我们看31页，不断地学习与广泛的兴趣。那我们先不要看内容，光这样的主题，那我们是要不断的学习是好的啦。但是如果跟生死解脱你打桥牌啦，你打牌啦，或是你怎么那些吃喝玩乐不正当的娱乐就免了啦。这里不是说不断的学习嘛，就好像有人就是抓那个画的那个把柄，哎呀，你们说布施啊，那就把全家的财产都捐出去啊。就有一个师姐，他师兄呀，讲什么布施？哼，我们赚得那么辛苦，要布施，你通通拿全家的财产拿去不是？他就很苦恼，我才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地震啊什么的，才捐了几个钱，我一给他两个不值得呀。这个就是他把事情广化了，扩大了谁会把自己啊？因为我们都不是那种人，所以不用用那种。无地法师来攻击通常就是说，财产各自有些自由的规划了，不然你都要跟他讲很麻烦价值观不一样那个每天都有的吵还有一对夫妻，因为他们的父母亲年纪都大了，没有兄弟，只有姐妹，然后他就要拿一点回去家用。他们家的先生就不同意，所以这样也吵到后来好像离婚还是怎样，就没有人，后面就，因为奉养父母兄弟都没有了，对不对？就没有兄弟，只有姐妹。那你又不拿，叫他拿点了，那叫父母亲干什么？那我还听过嘞，有兄弟兄弟摆烂，爱赚不赚。结果那个妈妈、爸爸已经走了，妈妈到80岁还在菜市场扫地赚钱。那我就说，还好妈妈身体可以，对不对？不然80岁几个人可以去扫地赚钱呢？对不对？你像我这样少10岁的再去扫还可以那你说已经80了，体力可能就有限我们本来退休年龄60嘛，改65，现在可能要改70就是因为人的体力、生命力越来越强，多做没有关系刚刚讲的就是比较，不理想了。那个老母亲80岁还在那赚了一点点。他们的塑形也不是很好了，也有所闻了，那也知道，就是那种乱加价，碰到客户乱加价，然后乱七八糟的那个手法，所以也不好。好，所以不断的学习，
与广泛的兴趣、哦、都针对健康的、良好的，哎，不是说那个不好的，哎，啊、哦，吃喝玩乐的，哎，那个。好，我们看内容。作为一个好老师，不但必须虚心的学习，不断的努力，并且需要广泛的吸收各种新知识。这么一来，他才可以和各种不同兴趣的学生谈得起劲，进而了解他们。无论学生跟他谈文学、科学、哲学、艺术、宗教、历史，其实他这个只是一种建议啊，谁有办法什么都了解，对不对？啊，现在因为要 Google 也很方便啊，大概都翻翻有个概念。哦，像做老师的读书的方法啦，交友之道啦，或是他们某些领域的啊，谈点像我们读宗教、读心理学的，你讲个哲学，谈个艺术那还好，啊，历史、地理那个就还普遍可以抓一点，啊，那你说通通大家都了解，哦，因为你要开课还要你自己本科有他的，专业的那个学分啊，才有办法开课啊，所以只能说专业之外啊，有点 touch 而已、啊、好，第四行他都能够告诉学生一些东西，并且启示学生许多健康快乐的思想。好，所以刚刚一开始就说，不断的学习与广泛的心都是对的。哎，有营养的，不是那些乱七八糟的啊！不要说，哎，谁欺负我，走，我们跟他处理一下。哎、这个两肋插刀都是不对的事啊，结果有去无回呀、啊，对不对？那不是更懊恼吗？第二段，一个教师要是没有不断的学习，他便会落伍，便会和学生的见解脱节。一旦和学生的见解脱节，也会连带的和学生的感情脱节。说实在，现在跟学生的情感比较淡薄了哈、哦。以前跟学生的时间相处啊比较长，啊、哦、啊，现在的学生也这样，有时候不愿意跟你谈他的事情。啊、哦，像我们那天讲课有一个说讲到忍辱，哎啊，我说要有实力。哎，事实，然后再来判断，好，啊，这个就是擒贼先擒首啊，哦，擒王，看谁在那边作怪，先针对那一个，哎，不是处罚他了，先跟他培养感情，啊、哦，啊，但是如果他带头使坏，哎，该处罚了，当然也是先从这个带头的先处理起，啊，杀鸡怎样？锦猴啊，哎，都是要处理，不是放他去。我给你一次机会，我给你两次机会，你给你三次，我都很不认同这种。什么要给他三次？一次就要处理了，要等到三次，让他使坏三次，哎，那不行的，那业力造很重哦，对不对？一次都不行了，就要提醒他，不一定要处罚，你可以提醒他，我警告。好像我们群组也是嘛，哈、哦，这个我们一开始没说什么规定的什么，啊，这个就是已经墨守成规，大家都知道共识，哎，不要一天到晚贴那个有的没有啊，或是我当教主来这边传教，还要教谁，哪需要？哦、啊，只是呢，当个班导师，哎，刷刷存在感，跟大家共勉啊，哦、啊，因为也一些小故事也不错，哈、哦，还有勉励的话。哎，那有的人就抢着要怎样怎样啊、哦，要教人要当什么，哎，我们都会跟他适度的提醒啊，哎，哦，他如果这么喜欢自己弄个群组哈、哦，也可以啊，啊、哦，所以大部分的人都有这样的共识，哎，就是场子是谁的啊、哦，好。第二段，啊，落伍，脱节，啊，啊，其实
这个有时候就看情况了、啊、哈、哦，你要看人家要不要让你了解，有人就不讲啊，哎，那、啊、当然这个不讲的前提，就是他可能叛逆期，也可能对人性的不认同，啊、哦，无法接受啊、哦。第三段，所以你要跟人沟通、妥协、共识，都是要。彼此有那个善意 啊如果没有，你一边就很累啊。你跟他讲什么，他不甩你啊。啊，你跟他关心他，他以为你管他，对不对？好，啊，你这个问这个啊，他又觉得你要干嘛？嗯，哦，就是说那种出发点他没有感受到，就算了。嗯，我也常常说，我们为什么要把那个热脸去贴人家冷的地方？哎。啊，不是我们不关心他，他就不接受嘛，他这门就关着嘛，对不对？哎，那有的还很 enjoy 那个，你来跟他，哎，你怎样啊？关心他，他喜欢那种感觉，哎，啊，其实又表面又很冷酷，不甩你，你就不知道这个人哦有多扭曲，是吧？扭过来扭过去，那像我们这种人哦。每天要处理的人事物很多，都不理他啊，哎、欸，没差别啊，哎、欸，啊没差别就祝福他啊，有诵经啊，有做功课就回向给他，哎、欸，对不对？哦，说这就礼拜四那个什么，哎、欸，开佛智慧啊，身心健康啊，对不对？哦，啊、不要出状况啊，嗯，好，第三段，所以那个菩萨的手。不是一天到晚去跟嘘寒问暖，他就是靠在你的背后靠着而已，但不是给你抓着。就是说，众生要掉下悬崖，就是生死的悬崖的时候，菩萨的手就在抓住啊，不然他就这样靠着而已，啊、哦，也是没有 touch 到，就是菩萨的手就 stand by 在这里啊，他要掉到那个轮回上，他去抓啊，但是也要有因缘啊。哎，这个人作恶多端，罪恶贯满，那有时候要给他一些、哦、教训、啊、哎，所以你一直对他好一点，他就当一回事，哎，然后把他宠坏、惯坏了，嗯，哦、所以父母亲，那天有人在说，他这个小孩这么坏，要跟他父母亲讲，那我就说，他父母亲会听你的吗？通常父母亲呢，我的小孩是被人家带坏的哦，他不想他的小孩是带坏人家，哎，我自己的产品很好，怎么会去带坏人家？都是被带坏，所以父母亲都会护短，会惠护这个小孩。所以你跟他讲，他不如果不听你的，他听他讲，才没有呢，是他们那一群人霸凌我呢，哇，你看。那父母亲不是更也是这样瞎搅和掺一脚跟你们好好的理论一番的、哎、所以我们想说跟他父母讲，父母就教训他，那是你想的、哎、所以我也常常跟做一些父母亲、哦、跳开这个话，你生的都不一定听你的、哎、你还是叫别人听你的、哎、做梦。所以人性啊，太多的美感，但是我们还是要做对，还是要做好。别人的因果，我们干嘛去纠结别人的因果？哎，那个做不好了，那个是什么？不要去评断别人啊，做好做不好各有自己因果，我们把自己做好就好了。好。哦、所以不要花时间在去评论别人的对错，哎，自己检讨啊，自己没有，哎，不应该检讨的地方，就往好的地方赶快去精进了。第三段，根据《大智度论》第二卷及许多佛经的记载，当佛陀在还没有出家学道以前，就有广泛这些兴趣。文学、天文、地理、医学、辩论、礼仪、战茶、申论、书数、乐舞、美术，擅长武戏，神力过人，文武双全，智勇兼备。啊，你们看你要占几个？
那是佛陀，是不对？啊，我们是尽力的，反正现在资讯那么，哎，有点那个了解一下就好了。你什么都会，你也有那个体力啊。人家佛陀是什么身份？王子哎，太子哎，哎，我们是哪里的小子，对不对？那比也比不上，他什么都有，哎。啊，这个是我们一般人都是学一个专业就赶快要赚钱的啊，然后私底下的娱乐做个什么东西啊？哎，好啊，所以尽力了啊，反正那资料也很好找，也不一定说一定要跟他一样了哈。好了，这边呢32页，就文的方面，佛在70精通64类的书籍。啊，这个就是因为我们在讲佛陀，把它伟大化了、神圣化了啊！啊，那也是因为佛陀有那个环境，有那个福报啊！啊，我们精通某一些方面，这样就好，至少不是对做坏事很精通，那就好了。你能够把自己养活的专业领域，哎，这样就可以啊。当时啊，全国文学最好的学者。毗舍密多罗啊，就是他的家庭教师，还精通两样而已。他比他的老师，哎，高出32倍。哎，哦，啊，这个就是把他，哎，神圣化了啊。而且佛陀当时的文学程度确实也比他老师好。比如有一次书本缺了2个字，旁边的学生问老师，老师答不出来。对啊，答不出来什么关系？Google 一下嘛，哈、哦。哎 他就是讲出来的，哈、哦。老师很拍谁，哈、哦，就跟他的父亲进贡完，哈、哦。他们这个那时候印度的国家那个王啊，嘿，都有个饭，嘿，所以大家都很缺饭的哈。进、哦、贡完，进着这个吃饭，嘿。佛陀的父亲呢，对他，对佛陀父亲说啊，你的公子那么聪明啊。简直可以做第一流的老师了啊！干什么还在请我来呢？哎，啊，这是客套话嘛。老师还是有他的专业的，某些方面的专业，比如说他只精通两样，那佛陀精通64样，可是这个两样非常懂得非常深，那他64样当中的两样，也许只是普遍。普通或是比较表象，好。第二段，就五的方面，佛陀在做太子的时候，就精通29种武艺。他能用手举起大象，把它摔往空中，然后用手接住，使大象一点也没有受伤。这个有点像那个什么马戏团这个就听听就好。所以。人家说那好可怜啊，他那个体力，然后怎么可以接触他呀？你问我，我也没在现场啊，对不对？啊，我们就是赞叹佛陀，哎，他有这个神通之力，哎，啊，这样神圣的一个描写啊，但是就是说。不要入戏太深了，除非你现场看到嘛，啊，这个是一个描写嘛，这样就好，表示他很厉害，大象都没有看在眼里，哎，放在手里。好，在一次射箭比赛中，他一箭射穿了7重铁骨，获得武术冠军的头衔，对不对？啊，所以你来问我，我也说我也没在场啊，对不对？不要说是7重铁骨，7重皮骨都不容易耶，哎，1重都不容易耶。那要眼力好，像我们这个近视眼、老花眼，那怎么会射得中的不是？所以人生的对错与好坏，不是决定他可以射穿几重，或是他可以举起几支箭，不是？这是我们形容他有这样的能力。那也许我们有我们的人，我可以吃7颗饺子啊，可以吧？对对对，那就是他有他的能力，他有他的
本事，我们就赞叹肯定就好。哦，我们也不要说，所以做父母亲的会让小孩子受不了。你看，你看，人家得第一名，你怎么都没有办法第一名？第一名就一个啊，就他占走的，哪轮到我？哎啊，不然你也第二名啊，第二名又被谁了？所以我只能，啊 所以没有了。我常常跟父母亲说，没有变坏就好了，你不要逼他，逼到他，哎，受不了，走上不好的路，对不对？你要知道那种第一学府的自杀率有多高啊！就真的是父母亲逼死他们的。好，什么虎爸虎妈，哎，就是逼得他受不了，他没有能力反抗，他就结束自己的生命。那个最快的，我还跟你耗到什么时候？好，所以后来父母亲都会。当小孩子走上绝路啊，我怎么知道他这么傻？我怎么知道他都不跟我讲？他跟你讲有用吗？因为他跟你讲这个，你就讲那个，都没交集啊！一点吗？谁就要求没有理解，他只好跟你说再见了，烦死了。好，最后一段，仲德三昧经上说，这个成语也有说狗急跳墙啊。真的啊，所以那个两军交战的时候，有一方是打败了要退，你不要赶尽杀绝。哎，在兵法上讲的，不要赶尽杀绝，因为狗急会跳墙，你逼急了他，他就反过来杀你一个，杀你两个，那种 power 是非常强的。哎，所以为什么有的是？最后会反败为胜，跟你拼了，我命都没了，我还跟你客气，哎，是这样子。所以通常人家兵败，就放他一条路走。哎，问他们要不要投降啊？啊，不投降就放他，你不要赶尽杀，除非你真的很有把握。哎，在兵法上是这样讲的。啊，人也是啊，职场也是啊。对，你逼人太急了，他跟你拼了，一命换一命，他也值啊。所以做人不要太超过，就这样。哎，放别人一马也是放自己一马，哎，没有永远的天下了，天下都换来换去啊，搞改朝换代呀，哪说一直是某某人的？对。好啊，这个都是世间法，还未必是佛法嘞。所以说，擒贼先擒王，就这样了。你把那个搞怪的那个头处理了，后面就没人搞怪了。好，第三段，仲德三昧经，三昧就是定，好，我们讲戒定慧的定。哎，碰到事情这样稳定，哎，坚定，沉着。天下没有不能解决的问题，除非你不想解决。哎，那可怜，对，你否定它的可能性，它就不可能嘛。你肯定它的可能性，它就是可能。哎，愚公移山呐，对不对？碰到这座山，哎呀，大家都不能走，那大家都在骂，大家都在那边，那你叫愚公，愚笨的愚，公的要去走，哎，那不笨的人就出张嘴巴，一直骂，啊，这个石头没事长那么大块，啊，那没人来处理，啊，闲着没事骂政府，哎，啊，你为什么不去做？那愚公就做，家里人一起做，哎，终于有一点成果，就是这样啊。路就是这样开出来的啊。这个昨天有看个影片啊，那个公式的，他就讲那个部落，啊，他问他的部落说：“你们这个部落以前是住多少人？600户。啊，现在剩6户，大家都往山上去讨生活、买房子，山上剩下6户。”
真正住的只剩下一户，哎，斗为斗，灶为灶，哎，啊，这是必然的嘛，啊，所以他们这个影片的公式影片说啊，可以采采那个姜黄啦，什么素豆啦，还煮汤啊，怎样怎样，讲那个什么原住民的那个古早味的饮食啊，所以他们以前只有怎样烤的跟煮汤的穿烫。对不对？只有烤的嘛，就铁架弄上去，然后捕猎嘛，哦、啊，然后就用烤的。他说：“为什么你们不？我们住市区的有烤的，有炸的嘛，对不对？啊、哦、啊，你们怎么不烤不炸？因为听清楚，没有钱买油。他们是没有钱买油，只愿怎样煮汤啊，下水啊。”哦，这样穿烫啊，他们有打猎啊，啊，那个油不会炸，它只是怎样，哎，滴下来，然后也不会把它盛起来，然后来炒菜。他们那个时候都还不会，所以我们都不是有个古典的故事说，迷不吃肉啊，这老百姓都没饭吃啊，苦哈哈的。那个皇帝说啊，他们怎么不吃肉？有没有很好笑？因为他每天都吃山珍海味，哪知民间痛苦啊，所以他就在那个环境已经舒适圈，他哪知道你怎么连肉也吃不起，拜托连饭也吃不起，所以民不吃肉啊，这些人怎么那么笨啊，不会吃肉还喊没饭吃，因为你当皇帝啊，每天这山珍海味，对不对？哎，蛮汉前夕听说是没有了，都至少半汉前夕，就是100道至少三五十道，哎，然后三五十道，你可能这个这一道吃一块两块，也只顶多，比如说50道或30道，也顶多吃一半15道，一口两口吃不下啦，因为等一下还有点心呢，哎，好，所以哎倒掉的比较多，但是倒掉不是倒到垃圾桶，是出。另外一个盘子，宫女呢，还有这些工作人员吃，还是有吃的、啊，还是有这些下人吃掉。嗯，啊，众德三昧经哈、哦，三昧就是定的意思。好，那我们等一下再来继续好了。好，我们继续来看它32页最后一段哈。哦，众德三昧经上记载，佛陀自从立志追求无上智慧以普度一切众生以来，更是博学一切经典，熟练世间所有的记忆医术语言逻辑韵律，内心永不厌倦。好，这是很好。好，除了说你的专业领域好与人相处必须、哦、那有的人呢，他到哪个团体还是那个死样子，哎，喜欢斗争，喜欢博杯，喜欢神神鬼鬼，佛法他听了听了，但是他还是喜欢那个习性、哦、这个就众生的习性、哦、不是那么容易改的、啊、倒数第二行，在修身养性，你看不要说学佛，我们一般人都是修身养性，这是很基本的。啊、本着这边的他本着就是、佛陀了，不以善小而不为，和不以恶小为之、啊、这个就是很基本的。你不要看这个善事很小，哎，我做大事的人，没关系，小小的人。哎，那天我去一个地方啊，地上有一张纸啦。应该是不要的纸，我就用卫生纸给它包起来，拿去垃圾桶掉，因为我不知道那个纸是什么东西的纸掉下来的，好，所以拿去丢掉，好，小小的善呐、啊，啊，这个就是看到了我们就做，啊，勿以恶小而为之，嗯，好，就有一个故事，一个人呢，他就开车，哇，开车还是好热好累哦。哎，突然停下来了，发动不了了，所以他就拿两个石猴，把
把这个轮子呢，这个塞住，就修理修理，半个钟头呢，可以了，所以他就开走了。啊，开走后面有人他就喊他了，那他就窗户就开，就有回头看一下，你的石头没搬走啦，对不对？他修车好了，石头就摆在那边，他管他的，他就继续开走，对不对？我已经修车修得好累啊，我还搬了两颗石头，擦擦鼻，他走了。好了，这个车子开没多久，碰到警察，你这哪里来的？要去哪里呀？驾照呢？就临检了驾照，摸不到驾照，会不会刚刚在修车掉出来？那怎么办？你们说怎么办？回头，不然呢？对不对？回头，回头呢？石头被搬在旁边了，旁边还压着一个纸条，你的驾要拿驾照，这两个石头搬到对面山上，所以当初你把车子修好的石头不搬走，现在给你比较大条的到对面山上，他就车子放旁边，拿那两个石头，人走都很累了，我还搬着两个石头，谁叫你，对不对？那个自业自得，搬搬搬，搬路上说，你这条路是走对，继续上去，上去，在上去的时候，驾照在山下，所以你还是把石头搬下去，气死他了，就下去，因为他有跟他指点某一个地点下去，然后有看到他的驾照了，好，终于搬上去又搬下来。他说，没多久以前，我的儿子就是死在人家在路上放的石头，出了车祸死掉。我希望你们不要再犯这个错，让这个世界再失去一个无辜的人。所以，勿以恶小而为之啊！我们有时候说啊，我就像那个人说啊，我就车子修好了，我还搬那个人，对不对？就很累。但是是你的啊，是你造的业啊，是你修的车，是你拿的石头啊。再累，还是要这样处理掉。他就是懒啊，不处理，结果回过头来，人家就整他一套。那个人是因为他儿子的生命，那已经无法追回了。你还可以回过头来搬那两个石头，还一边走一边骂。那他呢？他去骂给谁听？那他要谁给他公道？所以我们有时候都觉得自己好委屈哦。可是你要知道，比我们更委屈的人还多着呢。好，那这个两句话我是很常勉励人家的。我们就赚小钱的人嘛，对不对？勿以小钱而不赚，啊，赚小功德嘛，小善事嘛，就这样慢慢的欠，这样就好。那人会上当，那天有一个，他就因为投资啊上当，就贪嘛，贪大条的，所以就被人家坑了。我们不要贪，不就没事啊？但是会投下去的人，他有他的说辞嘛，你要正当的管道嘛，就是因为熟人嘛，我们就以为信得过啊。告诉你，越会坑杀你的，就是跟你更熟的人。那天也有一个新闻，这好像就是一个小偷啦，要来偷东西，结果发现是有一对母子，那个小孩子很小，6岁，妈妈是家里有人了，睡着了，那他以为没人就要闯空门，结果一进去，哇，有人啊，然后就有争吵或是推啊，打啊，那个小偷是男的，妈妈是女的，然后三两下就把那个妈妈，因为他还有带刀子嘛，就把妈妈砍死了，那个
六岁的小孩子有看到，他就顺便把这六岁小孩子这样，哎，你看为了偷个东西，两条命，后来是被抓到了，对不对？啊，所以就被骂了。偷东西有人在你就算了，哎，那你杀大人还杀小孩子，啊，因为那个小偷认为我杀了大人，我没说杀小孩。他会描述我，或是他被抓到，他会认得我。那你就不要嘛，就一开始就不要。刚刚讲，勿以恶小而为之，不对的事情就不要做，对不对？那你这个不对的事情做下去，一不做这样，而不休了，三就没了了，就一直聊下去了。所以说，人性本恶还是本善？他有时候在慌的时候也善恶不分，嗯，善恶不分，嗯，嗯，怎样？你是误会的误。因为他专心走路，他心无旁贷，哎，啊，然后就会跟真理相应。啊，我们一般人走路、赶路，还有等一下要干什么？赶着买菜，赶着去标工程，赶着是打卡，但赶着是心中很多的杂物，没出状况就很好了。还要他开悟，哎，结论是做梦，对不对？啊，所以禅宗也是啊，走路的时候认真走路，吃饭的时候认真吃饭，哎，就是做什么事，啊，我们是吃饭在想别的事，走路在骂别人，哎，反正就是很掺杂了，很杂乱，很混乱。所以很难能够开悟，好，啊，所以慢慢的，哎，不要骂那么多啊，不要生气那么多，好，啊，把那个心思该走路的时候好好走，交通号志看好，东西南北看好，有的人路痴啊，哎，都走反方向，好，啊，或是因为心想的一些旁边的事，好。然后出了一些那个什么车祸啊，或是不理想的结果，有时候自己也会跌倒啊。哦，像我们去运动，有时候那个石板那个什么石头，哎，它也扑，有时候有的会突啊，有时候会踢到啊，哎，踢到就好像要跌倒，我们赶快弹跳一下又好，继续走路，哎，所以这个就是自己的反应啊，哎。哦，啊，老人家如果他反应不好，啊，家里也是啊，起床也是啊，好，哦，这个一咕噜就起来了，哦，有时候要分解动作，哦，啊，拿东西也是，哦，好像这个也可以，那个很可以，哦，但拿太多了，哐啷掉在地上，嗯，好，哦，所以都要做有把握的事，没把握的事就要分次去做。对不对？你盘子碗那么一大堆，当然如果都是铁的掉地上没关系，那偏偏它是瓷的，等一下掉下去，嗯，就有一对夫妻吵架，他就啪丢杯子，好，那这个还好，你丢杯子我也丢，是，哎，那个他那个是玻璃杯，好，啊，然后呢他就丢盘子，盘子是瓷的。他又丢汤匙，汤匙是铁的，他又拿个什么东西砸电视，他就啪坏了，嗯。等两个人气消了，找爸去买东西，看电视要哪一台，哎哎，所以这个就增加生活成本嘛，对不对？因为一时的生气，哦，那有人说，那气就给他气死，你可以丢蒲团啊，靠背啊，对不对？哦，或是丢。丢这个不会破的啊，啊，当然尽量不要丢人啊，丢人
丢人现眼不是的，就是不要丢到人的身上。好，你丢，再丢那个地方。所以运动有好处啊，它就是宣泄你的体力、情绪。好啊，你如果说一个人他没有什么那个需要运动，或是他的情绪没办法宣泄，那真的就有人就跑到那个天桥上面去呐喊啊。某某人叉叉叉，对不对？因为他不能骂那个人，等一下骂那个人，那个刚好是老板，等一下没投入，所以他跑到天下，某某人叉叉叉，某某人太可恶了，某某人，哎，好了，气消了，回家。所以人还是不是说他不要发脾气，他还是要宣泄啊，所以去运动了。所以如果你有地方去，去天桥，没地方去，我们在家里擦擦地板呐、啊，哎。你气也消了，地板也干净了，何乐而不为？对不对？哎，不要生气啊，就破坏东西。这个有时候当你气消，哎呀，这个也要买，那个也要花钱，这个就损失比较大。32页最后一行，不断地广修各种善行。哎，小的事儿我们就慢慢做，对不对？如果住公寓，哎。楼梯本来少你那一层啊，你上下多少一两层嘛，对不对？哎，就小小的善做起，并且以各种纯善法这个教化人民那也要人家要听你的啦。只是说，我们就从小小的善事去做，默默的做，啊，人家愿意听分享，我们就跟他讲。那我刚刚同学有在讲那个带那个实习生什么的，别的地方的很生气，啊，你们带的有你们的那个方式，啊，可以就找时间大家分享我们那边是怎样，那边气得要死，又不听话又怎样，所以一个地方有一个地方的文化啦。哎，讲白点也是业力呀、啊，对不对？一个看潘文都的几年呢，气得要死的，好，所以呢，这个永不厌倦呢，说真的是只有菩萨啦，人都有厌倦，所以好的事要怎样鼓励自己？哎，你做了一些事情终于把它完成了，吃个水果勉励自己，喝个咖啡勉励自己，买个甜豆浆鼓励自己，买个甜豆浆鼓励我，对不对？人都是需要鼓励的，拍拍手，那为自己拍拍手，对不对？表示我可以，表示我做得到，对不对？像礼拜五要上国画课，要我走路去，因为那天刚好大家都忙了，讲课出门。我没有人载我，我还要去自己走路。没事儿，那个10分钟就到了。我爬山都在爬了，对不对？来回1个钟头在爬，那个走10分钟算什么？但是太阳好大还是真的有点懒，想讲不爱去。后来呢，才第二堂课就不去了，对不对？我已经上了4、5年了，好吧，就去吧。结果那个作品完成了之后，就要挂在那个白板上嘛，大家都挂上去。哇，师傅那张的染那个鱼呐，颜色染得很好。你看，我如果没来了，就没有人称赞我，对不对？但是那个就是手法，其实我不会埋头一直画，因为老师讲一讲，我不会埋头。老师在帮人家画或帮人家修，他每一个都会去跟他碰一下，碰一下。我都会去看对不对？他讲是一回事，做是怎样，又是一回事，对不对？文字是原来，实际上是文字。所以他说用册封，然后册封跟他册封，下面给我册封，对吗？就是那个笔要旁边的中锋，就是要直的，中间那个笔锋中间的那中锋。就是写书法啦，画画，看老师怎么讲，他就用册封，就是那个笔要倒下来，这样这样，啪啪啪啪，他讲啊，你不没看他画呢，你把他册不来啊，对不对？所以就去看啊，去看。
所以不是说是你埋头一直画，要多看。哎，好啊，你讲啊。哦，一个小孩子在那边，是，哎，他把东西放好之后，然后他的雨衣又从那边慢吞慢条斯理的要给小孩子穿，他也慢慢穿，整整快半个钟头，你就在那边看着他在干嘛？你不会找别的车位？不是，已经知道他出来了。对啊，你还可以找别的车位啊，当作没看到啊。可是我以为他这样穿好。对啊，所以你的以为判断要调整。哎，我也没生气。当然啦，你生气就不是这种口气啦。没有没有，我现在事后才生气。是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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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我是说，一个人在一个范围，对，在正常的范围之内。那我可以叫你宝贝吗？你听我讲好吗？你就当作没有看到，赶快去找下一个车位。因为对，所以你浪费了半个钟头，你不如再花个几分钟去找别人。这件事情不是你可以扛受，就是你不能控制，你不能指挥，你就当作没看到。没你的气息，因为这还是外人，有时候我们家里的人讲不得，说不得，要求不得，所以你就当作没看到，赶快去找下一个位置。你假扮修行，对呀、啊，所以你何必？只是跟你分享了。你如果继续以后要看一个钟头，我也没意见。对，我都是建议你，你要求不到的，你就当作没看到，那你就不会看到那个半个钟头都在 keep put， 对不对？你就赶快找，你也花20块也没关系啊，你管他要出来。对你说当然了，我们就是判断他可能，但是你看他那个动作就不甩你在那边等嘛，他不把你当做人嘛，对不对？他当做空气，他慢慢那么打扮，那你就赶快就闪人了啦，哎，以此类推啦，你的家人、你的朋友、你的路人无法要求的，你就闭嘴，当做没有发生、没有看到，所以就没有这个话题。你讲给我听怎么样？我要下去跟他打架。你给我滚，对不对？没用啊，对不对？你跟谁讲都没用，因为就发生了，顶多多一个听了、啊。对啊，我以前也碰到一个，你这个30分钟，我那个是31分钟嘞。啊，大家就有话题，然后挑起我们两个人的情绪，对不对？有没有营养？ 对，没有营养的事我们就避免了，我们以后就绕开，真的。哎，这个还是路人了，有时候家人呢、欸，你讲也讲不听，他就不甩你。所以我刚刚还回到刚刚有讲啊，你生的都不一定听你的，那你何况路人？哎，宝贝，下一次我们就找别的地方哈，好不好？哈，谢谢，不要生气，真的、啊、要气也、啊、气不了、啊，太多事情了。但是有什么办法？他就是那个样子，他们就是要这样弄，这样搞你。他有的人就是真的，你要等，我就偏不给你等。有人就这样以戏谑别人为乐事，啊，你能气又怎样？就是你一个跟他讲，他可能也这样，你们两个在又把那个过去的那个不如意，然后告诉各位，为什么说宁可找？因为我们一生气就是负面的情绪、负面的磁场。我们好不容易让你身强体壮，对不对？还可以这样来上课，发这个心，要听这么好的法，然后被他弄个 keep up， 让你迟到那么久，我都没讲话。哎，啊，所以两全相害嘛，取其轻，你还是来听课比较重要啊。你跟他管他要弄到民国几年，对，所以把他讲出来是对的。你没有讲出来，你就以后看到他，你看上次害我迟到半个钟头，就这个家伙，哎，修度也丢嘛，路头路尾还碰得到，啊，讲出来呢，大家分享，就是不要为这种不值得的事情这样生气，我们的生命很宝贵，对不对？有没有同意？
哎，下次去找别的位置，知道吗？哎，或是留一个位置给他，大马路中间那个就是。啊，所以啊，你走这路不通，你就绕路啊，不是我们平常都会讲，好，所以他没有错，你也没有错，是这个人爱讲话讲这么多，我喝个水。好，所以回到最后第倒数的，真的，哦，你说他恶，还真的有点小可恶，挑刚那样故意。那如果不恶，他可能没看到你啊，他背对着你，他怎么知道你在等？哦啊，我们等的人就知道这个没按省哎，你就跳过了。人事物都是这样，这件事情，另外一个人。另外一个什么的都有可能，所以你很多事情都把它跳过、让过，没事了，连讲也不用讲。好，不断地怎样广修各种善行，重点在这里。我们如果是我们，就赶快，我们先让一边嘛，让他可以先停嘛。我们穿雨衣别旁边穿嘛，除非没有空间说啊，抱歉，我这边还要一点时间，看你能不能等。哦、啊，不能等，就你自己想办法。哎，啊，这个就有人就是这么故意的啊，并且以各种纯善法教化人民而永不厌倦，所以这个事情可以教化我们，也讲出来跟大家分享提醒，这个就是大家共勉了。除此之外，他还不断学习一切把自己最喜欢的东西怎样施舍别人。所以你那时候就是很喜欢那个停车位，那你就舍吧，你就放下，当做没有发生，而毫不吝啬。好、哦、啊，当然他这个讲起来好像真的有个东西就那一样，那就是一个位置，那也把它舍掉，看谁有缘谁去停嘛。啊，我是另外赶时间，我另外找位置。如果你要找人家帮忙，那个人跟你说好，但是一直不跟你回应，说他什么时候，你就不要痴痴的等了，对不对？下一个会更好。好，第二行，根据大智度论的说法，因为佛陀从发愿教化众生以来，精勤学习各种善法和艺术，不断严守种种戒律。哦，那回应刚刚他的说法，因为他来听课蛮久了，就是说我们会碰到这种情形，搞不好是我们的果报啊，搞不好我们是这样对待人家。我是说了，搞不好，也许可能，所以以此以进境界的来提醒我们，如果是我们就要避免。对啊，如果讲出来，我们没有情绪，而是这样分享处理方式。跳脱这种情绪的困扰了，好，这样比较健康了。啊，或是你有没有什么建议跟想法？重新拜啊，对不对？那个天台的那个属席呀，啊，哦，六妙门属席，一就是念佛啊，1234567890109876431，都是这样观想的。但是有时候1234567890909，哎，是九吗？对，你会忘记或是闪神。他们的方法就是从头，哦，所以没什么好讲价的，就从头，这样会吗？你何必跟自己讲价？你何必跟活菩萨讲价？你就是那样的心思，散乱的心思，哎，糊涂的计算，所以乖乖的从头，没什么好讲价，哎，别去用拼写啊，拜佛也是自己忏悔消业障啊。啊，你敢玩不？
你先每一样都做，比如说你念佛的时间啊，我半个钟头，我一个钟头，或是拜佛一个钟头，我半个钟头，你觉得哪一样事情你做的比较法喜，比较会专注，对不对？比如说你喜欢吃面包，还是要吃馒头？你吃看看嘛。哎，这个面包还可以，比较松软。馒头比较扎实啊，但是扎实比较耐饿啊，就看你了哦。或是两个轮流嘛，对不对？一天馒头，一天那个面包，一天用念佛，一天用拜忏，哎，才不会那么枯燥无味。然后一天又耍废旷工，啊，你嘛是忏悔，我冇听悔。对，所以你把它踹看看，啊，哪一个比较适合你？好。33页哈，第二行大智度论的说法，因为佛陀从发愿教化众生以来，发愿，哎，说要发愿，你说发愿，我发了很多愿都做不到，没关系，再一样一样把它做出来就好了嘛。昨天我收到一个 line，师傅跟你忏悔，我每次说煮了什么好菜要拿去跟你分享，可是我煮好之后就累得 没办法出门，因为他很老了，搞不好比我更老啊。但是他每次跟我讲，他去买什么做的，我也没说我要吃啊，我要看起来很爱吃的样子嘛。是他自己说啊，我这个弄弄弄，我再带去给你吃，因为我们有时候礼拜四晚上。是从板桥，他是从台北上车，我是板桥，我们就坐回新竹，所以有时候会坐在一起，故意坐在一起，因为回去有时候没有逢大的节日哈，那个空位啊，我们就凑在一起啊聊聊天的讲话，他就最近呢，就说我煮了什么什么挖沟什么挖沟，我又不挑吃，有就吃，没就是就算了，他自己说要煮给我吃，然后再来说忏悔。啊，我说了解，了解，没吃我也不会流口水，有吃我也不会怎样，对不对？啊，这就是人家的发心，所以他忏悔有没有忏悔我也不管了，反正我也没说一定要煮给我吃，这是他的发心，但是要做不到，人的体力呀，刚刚我也接到一通电话，明天要去哪里？我懒得去，我讲白了，中立啊，但是要出门。啊，那个是那些厂子都是有头有脸的，我何其渺小！不用啊，我讲了课3个小时也是，再讲下去再出门就体力不支，何况我没交通，去那到中立，中立又要换车，麻烦了，还没我去啊，所以轻重缓急，事情看轻啊。你如果要参与，每天都可以出门啊，每天都有这个那个的啊，我们。不是有那个头衔的人啊，我们也不是那种个性的人啊，这样就好。好，我这样要不要忏悔？不用嘛，你对自己人生负责嘛，对不对？好，刚刚就发愿了就是你量力而为，事情轻重缓急啦，没有你，人家也可以做好，那就好嘛，好，好，第二行大智度论的说法因为佛陀从发愿教化众生以来，精勤学习世间各种善法和艺术，这也要时间还有他的资源不断严守种种戒律，专心于自己，追求智慧。不惜生命也从不退却，他只为利人济世，而从不希求果报和名利。所以只问耕耘，不问收获。现在的时间大家很宝贵，我比较强调只问收获，再来怎么耕耘，对不对？种菩萨生菜龟，民俗的说法我较衰，但是我都要说我较搞的。对不对？还可以变化呢，要很厉害才会变化啊！所以看你，你的生命的目标在哪里？
没有对错了啊，人家要这样一天到晚要干什么干什么，有人家的人生的方向，啊，我没有那个美国体力时间啊，就放下。妙法莲华经上记载，佛陀从前就曾亲近过无数多的圣者啊，他也是很多老师，跟他们学习各种法门。因为佛陀不断的努力，所以今生才成就最高的智慧，所以他的不断努力不是今生才努力，哎，他过去生都有努力，好，下一段，佛陀勤学的事迹多得不胜枚举。譬如《涅盘经》描写佛陀若干辈子，以前到雪山求法，专心勇猛精进的情形，他曾为了半句诗偈而舍身以求正法，就是他在那边打坐修行，然后都还没有一些结果，结果就有人念了半首诗偈，譬如说啦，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啊，就是说本来无一物，那他说应该还有下一句，对呀。那你念给我听，我为什么要念给你听？那我怎样才能够听到你下面呢？你从这边跳下去，从雪山这边跳下去，那个对方跟他讲，他就为了求那下一半的句子，他真的跳下去。有没有死？没死，那个是天神来测试他。你真的有那么认真？我看你偌认真啊！就讲半句话吊他嘛，吊他胃口。啊，他跳下去，他就显神通把他扶起来。啊，各位不要以身试法，你也去跳，我不知道谁会身手，我不知道。所以那是他的故事啊，你有你的方法啊。这个就是他真的是为了求法，所以他本生谈就是他的过去式的有些故事也是很精彩的。我之前有讲过他漏气的事，他就掉到海里面去啊，然后呢就快要被淹死了啊，然后说：“嘿呦嘿呦，赶快来救我！”然后呢，有人就路过，就看了，赶快救我，我给你10两银子，快救我！就跳下去救他，那一下就救起来。刚刚讲多少？10两银子。他说：“你这么快就要救他，值不了10两银子，给你2两。”那个人一气之下就把他丢下去。他就说他这种丢脸的事，佛陀也做得出来。所以我们做了多少丢脸的事，有什么关系？因为关系在桃园上。所以他不会说一直把自己捧得很高，他也说那这个漏气的事，还有为了半句句，他也这样弄不清楚，也要人家把它讲完整的，对不对？谁不这样走出来的？不要生出来就是圣人，这生出来就是无敌铁金刚，那是做梦，都是慢慢锻炼、训练、磨练。好，那么第三段的第二行下面。《金光明经》中记载，佛陀在若干世以前是一个萨埵王子，他曾舍身投湖以自利利他的故事。他的那一世当王子，那有一天到山上啊，类似打猎，然后路过，那看到一只母老虎，这边有没有？好多只哦，有一只母老虎。他的这个母老鼠，然后呢带了几只小老虎，可是那个母老虎啊一动也不动，饿瘫了在路上，因为他们一直找不到食物吃，所以母老虎就没有力气喂奶给这个小老虎，那个小老虎也饿得昏头转向，这个他刚好走过，那这一群母老虎跟小耳都要死了。他怎么做？他说把衣服脱掉，滚滚滚滚滚到母老虎面前，当他的食物给母老虎吃掉。你们要不要？我们不大可能要一点。但是他那一次就这样做，去救活了母老虎跟这一群的小老虎。所以这个就是故事嘛。好，倒数第3行，《心地观经》第1卷记载。
佛陀在若干世以前，本来跟弥勒菩萨一起追随佛杀佛学道，所以他的前世，来，所以佛陀之后再跟着来的这个世间度众生的是弥勒佛啦，哦，是56万7千年。那结果呢？一贯道拿去用，哎，所以他们先拜弥勒佛是这样来的。哦，一贯道没有他们的教义啊，他就这边拿一些，那边拿一些，那时候呢，弥勒佛修行比较轻松，那这个释迦牟尼佛很积极、很勇猛啊，所以他比弥勒佛家早成佛了。哎，他们是同时是同学，哦，是攀了啊，结果他很积极、很进修，他比早成佛。好，所以倒数第三行就是他比较用功，所以呢比弥勒佛早了9劫成佛。他从初发悲心到成佛道，总共加起来已经修了三大阿僧祇劫。哦，佛学词典有三大阿僧祇劫，就是很长长长长，哎，很多的圈，哦，连在后面。所谓阿僧祇是无数了。多到你哦，就好像在吃汤圆，一大堆圈圈在那边，在搞东西，算不清楚了。也有人说他是1000，哇，你看这么多万呢，在有一大劫也有13亿4400万年，所以三大千城都要呢，哦，这练到舌头都会打结。换句话说，佛陀最少修了4×10的64方。啊，这样你会算吗？好，我们还是到下一行。就是因为佛陀世世不断努力的学习，有没有看到世世啊？不像那个万万万万一堆啊，其实他也世世一大堆。哎，我们是这一次开始要学佛，等一下下雨，等一下台风，然后地震，等一下要去日本，等一下要去马来西亚。啊，就无看人去啊，对，众生呢，很多理由的，哦，都找了好多理由，我都说不是理由，不是楼梯呀，是电梯，一下子到那边去，无看人去，现在都坐电梯比较快，不是给自己找楼梯哦。好，第二句，所以菩萨善戒经上记载，他已永断一切烦恼。啊，各位还有没有烦恼？啊，有，阿里观众，什么事儿？啊，是的，好聪明哦，这是学的学生呐、啊，嘿，十方法界就是十方法界，懂吧？看你们都不懂，只有他懂，哎 好。啊，可以单独一个目标了，看你要回向给谁。所以他永断一切烦恼。所以哪有烦恼就断了嘛？哪个烦恼讲出来啊？我们都比较，要有实力、事实，什么烦恼？谁没有烦恼？谁没有故事？谁没有？肠子绕来绕去的事，对呀，啊，讲啊，啊不讲就没事了啦，如共如起，对吧？那生死大家也是要面对啊，哦，成就了最高的智慧、功德和神通，因而对于一切事无所不知，知道，但你不一定要经历啊，知道就好，下一段。佛陀是这样的好的教师，怪不得他的学生精进用功的人非常之多，所以要问各位有没有精进呢？我下一次还看到吗？就问你了，所以我们来上课哈，就看到这些，这个前辈，那个学长啊，人家是。佛陀也是我们的学长啊，我们的老师啊，弥勒佛也是啊，对不对？你要称学长、称老师都可以啊，
都长得比你们老啊，对啊，哦，啊，人家是这样精进，没，例如佛陀有一个名叫婆伽罗的弟子，他自从追随佛陀学习慈悲的真理80年了，哎，我们能够学8年就很厉害了哈。从未躺下卧着，从未睡眠，也从未依靠任何东西，哦，那是他，我们哪有可能每天要睡满8小时，对不对？坐的一定要有靠背，对，好，啊，当然就是赞叹嘛，效仿啦，啊，做不到也不要自责了，哎，我们的业力因缘就是这样。他们呢，每天只吃中午前的一餐，好，叫日中一食，就印度的时候，他们的日中一食，好，啊，因为他们那个时代到现在也是啊，南传佛教，他们都出去托钵，所以他们也不用煮饭，哎，也不用做什么，就是早上弄一弄自己的事情，然后中午以前出去托钵一餐，啊，中午那一餐吃的就不会是，因为早上就没吃啊，中午就吃那餐了。所以有人就问我说：“啊，师傅，你有没有过午不食？”他说：“他吃了一餐就过了，下午就不再吃。”我说：“没有，我吃早餐、午餐、中餐哈，还有点心，还有我都吃嘞。为什么？啊，因为我要舟车劳顿，我还要讲话，对不对？”啊，人家他都不用，他出到他们的道场门口，就有人就拿饭供养了，对不对？所以他都不用奔波呢。你如果还有很多阿都啊，很喜欢去那个南洋，哦，东南亚这一带的道场，哎，家觉得很有趣，这样饭给供养出家人，他们也许不是佛教徒，但是他的行程会安排让他们去供养，哎，他们觉得很有趣。所以这些比丘呢，都还没有出道，走到哪里就在门口就有那个，所以他消耗不多啊，啊，然后一餐讲白一点就是三餐的量，一餐把它克下去，当然他就日中一食啊。啊，我们的肠胃消化比较慢，哦，啊，然后要吃饭也不是那么方便，所以就分餐吃。所以修行不是在吃饭啊，这是生活饮食啊。不是说他吃了一餐这样就很，对不对？我吃三餐就很多，不是，所以我们不要去看表现了。如果今天我住那边，当然我就跟着吃一餐了，反正我也不爱吃，对不对？啊，我也没有很大只啊，就吃小少就够了。哎，真的啊，我们是少量多餐啊，所以是环境啊，畜生他们就这样就够了。那这边的环境，畜生我们必须自己去买票，自己要走路，开始坐车才能到的一个点，才来这边讲课。啊，他们都不用啊，他们就有信徒都是到寺庙去啊。哎，那个师傅都不用出门，就在那边，哎，要祈求、要忏悔，都自己寺庙或是家里啊。那个是他们的生态啊，我们的生态这样。好，那像。昨天礼拜几？昨天礼拜五嘛，啊、哦，然后昨天下午那个赵新师傅、赵成师傅他们有去另外一个点跟他支援，结果他下午才去嘛，啊，早上这样一个讲华严经，一个讲中国佛，那个什么，是应顺法师的成佛之道，啊，结果因为大家认识就挖苦说，哦，你们有睡饱才来啊，结果两个早上都是讲经讲课啊，对不对？啊，这个就地方不同哈，啊，弘法的形态不一样，他们都线上讲，《华严经》用英文讲的，怎样？啊，这个就是环境不一样，生态不一样，哦，啊，都我们都有尽力在做了，好，有没有问题？哦，啊，这边就是说他们不用。好，就吃中午吃一餐了，我把它炼化了，所以他的弟子有1225位啦，嘿，他们都中午吃一餐，其他的时间都来锻炼心智啊，所以他们都有破除了烦恼跟睡眠啊，因为他们的生态是这样，嘿，啊，锻炼心智就是把烦恼放下，哎，不要一直纠结啊，有空就打坐，那是他们的环境，
啊，因为我们又要接那个什么教书啦，不是指这里啊，还有教别的教书啦，还有心理辅导啦，哎，之前还做监狱关怀啊，因为那个疫情之后就他们也不大让人家进去，就讲啊，没事，我们就来下课了，愿以此功德普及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南无毗卢遮那佛。南无毗卢遮那佛。南无毗卢遮那佛。好，下课。